由花莲县政府建设处指导，鲤鱼潭商圈协会主办的环保酵素成品暨空间改造成果发表会，在慈南村的环保基地举办了活动内容。花东纵谷管理处的处长郭振林、花莲县议员林平养以及寿丰乡代会的主席郑美香等地方的人士都到场参加，也重视在地的环保问题。鲤鱼潭商圈发展协会争取到花莲县政府建设处社区规划师驻地辅导计划提案，透过专案辅导进行空间的改造，并且研发出环保酵素产品。那现在我们的那个鲤鱼潭，因为所有的废污水还是进到鲤鱼潭，那现在怎么办？大家很难想象，所有鲤鱼潭的店家、餐厅，所有的废污水、公共厕所废污水还是下到鲤鱼潭，最后那怎么办？前面要净化，要截流，要断污源。那断污源，我们就要求说，好，那时候我们为了我爱鲤鱼潭，我们就为了这样子才去做这个酵素。在我们所有餐厅，像目前的99.几%的趴都已经，所有的清洗的东西就是把这个油的部分已经做了截流，就油水分也做了，那再过来就清洗的东西是经过酵素来把它分解以后，它水流到哪里就干净到哪里。所以我们在做断污染的部分，现在目前采取第一次的步骤都是温度酵素，希望透过环保酵素的推广至家户以及商圈业者使用，让民众在洗涤的过程当中能够降低环境污染的因子。对商圈的这个污水的这个油脂结构器，还有用酵素的，能够让第一线能够那个污染能够分解之后，那后来我们会再截流，再经过一些自然的净化，包括湿地的净化，让水能够净。因为有时候，因为我们都知道这个水的污染大部分都是营养盐，那营养盐一定要移除，不然它就一直蓄积在里面。那所以我们的优氧化就比较担心，所以我们目前会就谢谢社区还有村长、理事长、当地的一些协助，那我们现在一起努力来把这个水还有我们环境做得更好。我们社区发展协会，我们林理事长啊，就特别的用心，那通力合作，我们村长啊，协力一起啊，推动我们这个环保的一个酵素，一步一脚印啊，大家都可以看到。那在合作我们的花东纵管处啊，我们也感谢郭处长啊，一直以来那协助我们地方的一个发展啊，大家通力合作之下，鲤鱼潭这边那又再度让大家看到，那也感谢推动这个环保酵素，那也让大家对环境的一个友善啊，那净化我们的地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商圈发展协会表示，推广环保酵素是希望能够透过家户以及餐厅业者使用环保酵素，来降低家户以及事业废水的污染物质，降低鲤鱼潭优氧化的问题。透过环保酵素在洗涤的过程当中，并且在污水截流的方式当中做环保净化环境的积极作为。记者林杰，寿丰乡采访报道。